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营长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已经预告过的、已经做好的酒精气化炉的一个实际的燃烧测试。那在之前呢，我已经烧了一次了，检查一下这个粘合的地方呢有没有漏气的状态。那大体上没有什么问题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实际的燃烧一下，给大家看看这个燃烧的状态到底是什么样子的。那这次使用的是这种空心的铜管。为什么使用铜管呢？是因为铜管的导热效果相对比较优良，这样使这个铜管受热之后，直接让这罐内部的酒精气化之后，从这个小气孔里出来以后，然后燃烧。那具体这个燃烧的效果怎么样，我们一会儿看一下。还有呢，加酒精的方式呢，是从这个地方，从这个地方直接加进去。那还有朋友呢问我使用这个粘合剂到底是什么胶然后是什么品牌的，多少钱？那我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使用的是一个叫这个牌子，一个美国的品牌，然后大家可以搜一下它的名字，价钱吧在2000日元上下。具体因为我买的比较早，具体的价钱我忘了，大家可以搜一下。一种白色的，一种黑色的，然后混合在一起，然后把它粘合上，还是比较好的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搜一下。好了，那么我们先来测试它。我们先加上酒精，然后燃烧一下，看看它的燃烧状态。好，先加酒精，大概加这么多酒精，不全加进去，因为上面还要放一些。好，通过这个口，好，留一部分加在上面这个位置，这个小螺丝孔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我们在做这种罐体的时候呢，使用这个高温这个粘合剂的时候呢，记得这个罐体表面的这个涂层一定要把它打磨掉。所以我这个地方都是打磨过的，因为它表面有这种油脂的涂层，容易起化学反应或者易燃，粘合的不够好。所以大家记得在粘合之前一定要把它打磨一下，然后再粘合。好了，这个我们已经裸上了以后，把剩下的酒精加在上面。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然后我们点火，能看到吗？我把灯关一下。它现在应该属于这种预热的状态，因为在这个表面上，这个酒精正在燃烧，它属于这种半预热状态。这种高温的耐火胶还是比较靠得住的，燃烧的时候没有任何的难闻的气体。大家能看到吗？现在就是这种，它已经开始气化的状态，气体从下面这3个小口里已经出来了，但是气化的速度呢不是很快。那现在呢，火焰已经趋于稳定的状态了，还是比较理想的，没有像那种过激的反应。大家可以看我以前的视频，有一期我做的一个气化的酒精炉，这个反应特别的激烈，也特别的危险。那这次呢，比我想象的温和的多。可以看到这3个小气孔直接气化的气体燃烧到火焰之后，直接加热这个铜丝，然后这个铜丝受热之后又传导到下面这个液体酒精当中，继续气化，这种循环反应还是比较理想的，没有任何声音，非常的安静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想办法能不能可以把它的火焰呢，这个火力变得更大呢？我们就用到了我们这个艾文牛，我们的神装艾文牛。那我们这个艾文牛加热放的方式呢，看一下。这样放上去，给它造成一个封闭的空间，让它的气化速度更快，然后给它造成一个气化的空间。这整个一个炉子的话，把它包围，它可能气化的速度更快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燃烧效果会不会更加的优良一点。好了，我们准备了水，放上，我们先计一下时吧，开始。好。大家可以看到，通过这个小火帘的这一层的包装以后，它的火焰在里面已经形成通红色的。虽然它这个只有出火点比较少，但是通过这个小火帘一升温的话，感觉效果加倍了不少，里面还是很漂亮的。我发现了，在使用这个艾尔牛的这个酒精这个支架的时候，会使它这个罐体的气化程度更快，所以它这个其实它这个中间的口已经有这种噗噗的声音了。
那水大体上已经开了，那时间在5分钟左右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火焰在这个艾瓦牛里面以后，已经形成这种状态。那好了，那使用了呢不到15毫升的酒精，把水也可以烧开，那燃烧的火焰也比较稳定。特别是使用了艾瓦牛这个小防风罩之后，使它这个气化的速度更快了，所以它这个气孔的出气的速度变得快，火力也变得强。好了，这就是我这次做的这个气化炉的燃烧的一个状态的分享。那么呢，营长呢还做了一个2号机，是这样的。形状呢稍微有一些不同，那么为什么没有测试它呢？今天因为前几天把它粘好了以后呢，这个地方还没有粘，这个地方是昨天粘上去的，所以呢要经过24小时的这种固化。现在摸的这个地方还是比较软，那等它完全固化之后呢，我们再做它的测试，看一看经过改良后的，也不算改良吧，是另一种设计理念设计出来的这个气化炉燃烧的形态是什么样子。这里呢先给大家做一个剧透。形状是这样的，那燃烧的效果呢，到时候跟大家一起分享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营长的朋友别忘记订阅、转发、点赞哦，大家拜拜。